五一你们谁都不许加班，玩就要有玩的样子。都说机加工行业工作时间长，放假少，我却在这次五一放了4天假，遇到假期就休息。那我2台加工中心是靠什么模式盈利的呢？明天就是五一了，我从开始创业到现在半年多了，我也从好多质疑声中走到现在，好多朋友也从观望中慢慢成了我的老铁，也有好多人觉得 CNC 车间太干净，不像干活的。可事实证明，车间里的产出是越来越高，而我们的环境依然如初。我一直想营造一个干净的、欢快的、高效的工作环境，此刻我觉得一切都如我预期。你们喜欢我这样的环境吗？2位编程师傅在一个轻松愉悦的环境中，按照自己的思路编程和生产，根据客户的交货计划进行排产。像明天五一要放假了，师傅们自己会要求自己今天必须要把规划好的活全部赶出来，4天假期玩就要痛痛快快。你们是不是和他们一样的想法呢？这种高效高质量的生产让我在客户面前赢得信任，客户自然会把一些数控车床和加工中心的活多发点给我。这就是我只有2台 CNC 还能稳步成长的方法了。明天就是五一小长假了，你们准备去哪玩呢？会经过苏州这座城市吗？